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前齿盘的更换。那为什么要更换我的前齿盘呢？因为前阵子我在骑车的时候，发现车子有奇怪的异音，就是在加速前进的时候会有当当当的这个声音。这个问题困扰了我一段时间。然后中间呢，其实我以前拆过前齿检查，但是那个时候我只有发现垫片有磨损，所以我就只单单更换了垫片。但是更完垫片之后，问题还是没有解决。然后在之后的保养，我去车店问了一下技师，那技师就跟我讲说，可能是前齿的问题。因为前齿这东西还算好换，所以我就自己去叫了一个前齿，然后自己换。那先来看一下我前齿的更换过程吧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换下的前齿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装在车上面的时候可能看不出来，但是一拆掉就很明显了。前齿这一边，整个都已经磨损变形了，然后这边也已经磨出断差了，整个就是历尽了摧残。那在这边也要提醒大家，单换前齿其实是一个比较不建议的做法。比较好的做法就是前后齿加链条一起全套换掉，因为当你的前齿磨损到这个程度的时候，你的后齿跟链条那些的寿命应该已经差不多了，所以我会建议要更换的话，就全套换。那这次我只更换前齿，是因为能帮我一起 DIY 的朋友，他那边工厂刚好没有空，那加上我看后齿盘跟链条状况都还可以，所以就决定说之后再去找他一次更新，就是连前齿也一起再更新一次，这样子才会是一个比较好的办法。那另外我也是要建议大家，如果以后发生这种异音啊，如果你抓不到，那就是乖乖去寻求车行的协助。虽然说上网问是一个办法，但是有时候网友的直觉比不上现场帮你试车技师他的感官。因为我这个问题啊，困扰了我1-2个礼拜，然后我在保养的时候跟我的技师讲一下，他出去试骑一下，很快就判定是这个前齿的问题。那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就是他的经验。所以说，如果以后有异音的问题，建议大家还是去寻求比较专业的协助。如果你自己没有办法应对的话，当然就是去寻求比较专业的协助，这样子是一个比较好的办法。那如果车行
因为这样跟你收一些诊断费啊，或是拆装的公司，那个其实也是你应该要付的，因为车行付出了他们的时间跟他们的成本来帮你做这些事情。如果说保养的时候车店顺便帮你抓不收钱，那个其实就是算是车行对你还不错。那如果说车行给你收了一点诊断费那些，其实我也觉得蛮合理的，因为这就是他们的经验，你不知道，但是他们知道是这个东西出了问题，这个就值得他们跟你收钱了。好，谢谢大家。